徐佳莹款款深情，穿雪白露肩装，清纯亮相，惊艳全场。徐佳莹选唱林宥嘉的《浪费》，让现场观众感动落泪，一举拿下第三名。顺利挺进总决赛的还有李玟。李玟嘻哈热舞爆发力十足，南韩帅哥黄致列也不遑多让。他们历经一轮奋战后，终于取得总决赛门票，其他歌手将争夺剩下的三个席位。走得太远，终于走到分岔路的路口，是不是你和我要有两个相反的梦？一贯抒情获得观众青睐，张信哲能否越唱越勇，再下一城，跟徐佳莹一起争夺冠军，也成为粉丝的最大悬念。记者综合报道。